牌屋经常闹鬼，灵异真相笑坏众人。老牌屋买了呢，现在就讲说这是个凶宅嘛，你就不要关灯。结果呢，回来的时候有些灯被关了，厕所里面有一个楼梯上穿着像日本时代的那个衣服，然后就去问那个屋主，屋主说、啊、那就是我公公啊。他说他生前。每周一到周五晚上10点，欢迎收看高点电视台44频道，振振有词。